现在我们教学最后一组的七个动作，从第50动到56动收势，请先看这一组动作的正面演示。雀地龙，一转腰合臂，二扑步穿拳，穿拳方向朝东，拳形向上。51动上步七星，一弓腿举拳，二虚步架拳，三翻腕撑掌，四翻腕撑拳。52动退步跨虎，一退步分掌，二丁步合掌，方向朝北。53动转身摆镰，一转身旋掌，二提膝分掌，三落脚摆掌，落脚落向西南，摆掌摆向正东，四摆镰拍脚。54当头炮，一退步推掌，二坐腿收拳，左拳收到腹前，拳形向内，三马步捧打，步行是半马步，方向是朝南。55动左金刚倒对，一旋掌左捋，二弓步前捧，三虚步撩掌，四阵脚砸拳。56动收势，一起身托掌，二翻掌垂落开立，三并步还原。现在我讲一下最后这几个动作的有关要领。最后这几个动作出现了两种新的步行，一个是雀地龙的扑步，扑步是武术当中主要的步行之一，做的时候是应该一腿屈腿全蹲，大腿呢要接近你的脚跟全蹲下去，另外一个腿呢沿着地面伸直向侧扑步，扑在地面上一样，两个脚都要全脚掌着地，不可先脚拔根。扑就是把一条腿平铺在地面上。第二种新的步行是退步跨虎的丁步。有人说这个步行不是在前面出现了吗？前边出现的是这样的，两个脚在侧开了大约20厘米左右的叫做虚步，陈式的虚步的一种。现在我们是收到内侧脚的脚尖斜向前方，膝关节也稍稍的不那么外展，这个叫做内丁步，手是一个合手。这种丁步在孙氏太极拳当中是最大量出现的，前丁步
内丁部、后丁部，在我们这个陈氏精彩套路里头，这是一个第一次出现的典型的前脚掌点地的，或者叫脚尖点地的丁部。这两种新的步型呢，都是武术当中的重要的步型，手法雀地龙还是一个穿拳后撑前穿，拳心一个向上一个向后上方，上步七星，先是一个架虚步，这个虚步是注意和我们刚才说的这陈氏这个虚步是在陈氏太极拳里的交替使用的两种虚步。实际上在杨氏太极拳里头也有这样的虚步，还有一种这样的虚步，脚跟着地的。陈氏太极拳当中这样的虚步和这样的虚步两种交替使用，虚步架拳，然后是翻掌外撑，再绕腕再翻回来，双拳再撑出去。注意架拳的时候左拳在外，两拳心向内，缠绕变成掌，右掌在外，两掌交叉，掌心向前，再翻回来。第三个撑拳，两拳腕关节交叉，右拳在外，所以请你别忘了，第一个左拳在外右掌在外，翻过来右拳在外，退步分丁步和转腰旋腕，捻脚向西南提腿落脚，又出现了一个百连拍脚。我们上次前边已经出现了右侧的，现在是左侧的百连脚，然后向左后方退步，向右前方横掌一推，做最后一个发力动作，先把两个拳收回来，左拳收到腰间，拳心贴着你的腹部，右拳收到腹前，拳心向上，蓄而待发，然后收收碰打，这是我们拳套的最后一个发力的动作。下边一动叫做左金刚倒对，旋掌左捋，前撩阵脚砸拳，左金刚倒对是在竞赛套路新设计的，与传统套路的右金刚倒对左右均衡对称的一个动作。这种情况我们在前面已经多次出现了很多呢，一种为了均衡全面而设计的左右对称的动作。56动收势，先是左拳变掌向上托起，身体慢慢也起身，二全身起立翻掌垂落，两脚呢还是平行开立步，最后左脚并步还原成预备式的姿势，还要保持心平气和，善始善终。好，请大家再看一下最后这组动作的背向演示。